亮金黑刃美工刀，加号 IBS 艾壳，防水耐腐蚀，自带刀片仓库，出门干活也不怕刀片不够用了。刀片是加厚高碳钢打造，锋利耐磨，切割顺畅，尾部自带折断器，刀身握感舒适，颜值也很高，自动锁定使用更安全。关键是价格非常惊喜。3把刀加20个刀片，只要个位数的价格就能包邮到家。加厚 ABS 的外壳，防水又防腐蚀，尾部自带折断器，里面就是刀片仓库，出门干活也不怕刀片坏了。刀片是加厚高碳钢打造，锋利耐磨，切割顺畅，刀身握感舒服，颜值也很高，自动锁定，使用更安全。亮金黑刃美工刀，加厚 IBS 外壳，防水耐腐蚀，自带刀片仓库，出门干活也不怕刀片不够用了。刀片是加厚高碳钢打造，锋利耐磨，切割顺畅，尾部自带折断器，刀身握感舒适，颜值也很高，自动锁定使用更安全。关键是价格也非常惊喜。亮金黑刃美工刀，匠心打造，加厚 ABS 外壳，防锈耐腐蚀，自带刀片仓库，出门工作无忧。加厚高碳钢刀片，刀刃坚固，持久耐用，切割顺畅，尾部折断器，刀身握感舒适，颜值与实力并存，自动锁定设计，安全可靠，惊喜价格，点击下方链接立即抢购。加厚 IBS 外壳，防水耐腐蚀，自带刀片仓库，出门干活也不怕刀片不够用了。刀片是加厚高碳钢打造，锋利耐磨，切割顺畅，尾部自带折断器，刀身握感舒适，颜值也很高，自动锁定，使用更安全。关键是价格非常惊喜。亮金黑刃美工刀，加厚 IBS 艾壳，防水耐腐蚀，自带刀片仓库，出门干活也不怕刀片不够用了。刀片是加厚高碳钢打造，锋利耐磨，切割顺畅，尾部自带折断器，刀身握感舒适，颜值也很高，自动锁定使用更安全。关键是价格非常惊喜。3把刀加20个刀片，只要个位数的价格就能包邮到家。加厚 ABS 的外壳，防水又防腐蚀，尾部自带折断器，里面就是刀片仓库，出门干活也不怕刀片坏了。刀片是加厚高碳钢打造，锋利耐磨，切割顺畅，刀身握感舒服，颜值也很高，自动锁定，使用更安全。兄弟，你看，这是我刚买的碗，我们带上它呀，去打呀么打江山。你负责哭，哎，我负责喊，打下的江山呐，我分你一半。兄弟，你看。3把刀加20个刀片才多少钱？你去看看，这个价格还包邮到家。你们快看看左下角小黄车还有没有库存，这是厂家新店开业冲销量才有的一个价格，只有200单福利价。你别看它便宜，它可是加厚 ABS 外壳，防水又防腐蚀，尾部自带折断器，里面就是刀片仓库，出门干活也不怕刀片坏了。刀片是加厚高碳钢打造，锋利耐磨，切割顺畅，刀身握感舒服，颜值也很高，自动锁定使用更安全。有需要的哥哥姐姐们，左下角小黄车点开就能拍了。加厚 IBS 外壳，防水耐腐蚀，自带刀片仓库，出门干活也不怕刀片不够用了。刀片是加厚高碳钢打造，锋利耐磨，切割顺畅，尾部自带折断器，刀身握感舒适，颜值也很高，自动锁定，使用更安全。关键是价格非常惊喜。这就是你们一直在寻找的亮金黑刃美工刀，自带刀片储存仓，出门干活不怕刀片不够用。然后高碳钢的刀片锋利耐磨，防水耐腐蚀，尾部带有折断器，用它干活速度快，效率高，而且价格也很便宜。有需要的师傅们点击左下方小黄车购买。